好，那么刚才我们把这个分布式的什么原理啊、架构，对吧？以及它这种更新参数的模式怎么更新的两种讲完了。那么接下来，我们就要自己去实现一个这样的一个分布式。那么既然作为分布式，对吧？我们需要多台机器，那我们也可以用什么呢？虚拟机来去模拟一下。当然没有这个什么 GPU 设备去用，但是呢，这个无关紧要，主要是我们把代码搞会了就行了，因为它使用这个设备呢十分简单。好，那我们接着来看一下分布式的这个 API 呢，其实有两个非常重要的 API， 叫什么呢？一个是创建 train 点 class spiker， 对于集群中所有任务进行描述，描述你的任务。那也说，它应该是描述你这里面集群哪台服务器是 PS， 哪些服务器是 worker 吧，对不对？要指定一下你各自工作的内容是什么。然后第二个呢，它是要创建任务了，就是说你现在才真正的创建任务，参数服务器干参数服务器的事情 ，worker 服务器干 worker 服务器的事情，对吧？这是它要各自干的事情。那么接下来我们要讲一点，就是说这些设备，对吧？我这个 worker 里面的 GPU 一 ，worker 里面的 GPU 二，还有什么 worker 二里面的 GPU 一、GPU 二，那怎么去使用啊？或者说他们怎么去，有什么规则？我怎么使用哪一个？使用哪一个干什么事情？应该有吧，对吧？那我们接着来看一下，在 TensorFlow 当中设备命名的规则。设备命名的规则，好，那这个规则命名的规则，我们来看一下。首先，它有一个 job， 那刚才说的这个 job 是不是你是一个 pair 参数服务器还是一个 worker？ 它这样去命名，干 job w， 如果你是什么这个 job 这个冒号啊冒号，如果你是 ps 就是 ps， 如果你是 worker 就是。worker 能理解吧？好，假设说我们现在的设备是 PS， 代表什么？它是 PS 服务器吧，参数服务器。好，接下来你的参数服务器可以有多台？注意了，参数服务器可以有多台？可以有多台？那工作服务器是不是也可以有吧？所以接下来的命名就是区分你是哪一台的，它有一个叫 task 的东西。好 ，task 冒号零，或者你写一就行。那么这里如果说你是一，表明你是参数服务器里面的第一台了，对不对？好，那么这个命名呢，我们可以写一下，对吧？在这里呢，我们用一个字体写一下，这里是服务器类型，服务器类型。前面这部分，对吧？你是服务器的第几台吧？服务器第几台？这个呢是，第几台，对吧 ？Task 零 ，Task 一啊 ，Task 二啊，第几台？那么如果你现在是工作服务器，对吧？那你是工作服务器的时候呢？工作服务器我也可以有多台，那你应该怎么命名呢？同样来看一下。它呢就变成了 worker， 好，然后你 task 也是一样的，你这个 worker 有几台？比如说第一台我以 task 零表示，然后第二台工作服务器我以 task 一表示。好，那么接着来，它的设备怎么去比较呢？或者这个设备怎么添加进去的？还是继续往后？假设说我们现在是。某台 worker 对吧 ？task 零这一台 worker 吧，那它这台 worker 下面，假如说你有 CPU， 默认冒号也是零，那也就是说你是第某一个 CPU 吧。然后呢，如果你这里面还有 GPU， 只要改一下就行了，有 GPU。如果你这台服务器里面还有别的 GPU， 对吧？那只要把这里改掉 ，GPU 一，能理解这个过程吗？对吧？它就是说以这种编号啊，或者说这种这个从前往后的这种编号的形式标记你每一台设备了。你是使用 CPU， 你是 GPU， 还是你是 PS， 还是你是 worker， 是不是就标记好了吧？这个是用来标记的。
那至于说，哎，我怎么知道这台是 GPU 零，这边是 GPU 一，对吧？你假如说你这台服务器有两台 GPU，那这个啊，它默认是按顺序的，对吧？你这个先在这里，对吧？你在第一个插槽或者说在某个位置，它就默认给你一个名字。比如说，当你安装了这个带 GPU 版本的 TensorFlow 的时候，你会直接可以看到你的设备上有哪些东西，它就默认已命名 GPU 冒号零、GPU 冒号一了。能理解吧？它就已经默认变化，是不是你使用的时候是不是指定 GPU 零、GPU 一就行了，或者说指定 CPU 吧？哎，这是它命名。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创建一个集群描述是怎么去创建的，就是对你这个集群下面有哪些电脑进行描述。那我们来看一下，看到这里它的描述 ，train 里面有个 class spec， 这个 class spec 指定 PS。Worker 是不是指定你有哪一台设备吧？好，接下来看一下 PS spec、Worker spec 都是传什么的？它都是传这种东西，看到，传这个，这个是什么？是不是一个字典的形式啊？键是什么 ？Worker 你代表有哪几台吧？然后 PS 代表有几台？好 ，Worker， 然后看里面它是一个列表，装着各种各样的设备，那是用什么？是不是你的 IP 加地址，或者说你的域名加地址就可以，IP 加端口就可以了吧？哎，我们说这个 IP 端口是不是指定的唯一的一个程序或者唯一一个服务啊？好，那默认它是怎么标记的呢？这个地方有三个这样的一个 IP 加端口，是不是默认你有三台服 Worker 服务器吧？有三台 Worker， 那三台 Worker 它怎么命名呢？就从前面往后，你的这个 worker 0.example.com 它就命名成什么 job worker 下面的 task 0，还有其他两台就变 task 1 task 2，如果你有100台那个 worker 是不是就 task 100吧？好，参数服务器也是一样的，参数服务器是不是也是 ps 下面的 task 0 task 1啊？现在你就知道怎么去指定集群了吧？是不是只要把集群我该启动什么程序的这样的一个 IP， 这个 IP 就是它的一个外网嘛，对吧？然后你的端口这个是随自己随机指定的啊，注意了，这个端口是随机指定的，随便指定，但是这个随便指定你不能与其他的一些端口冲突啊，对不对？这个端口啊是它随机指定，因为只要你开这个端口，是不是我就在当前这个端口就有这样的一个服务了吧？哎，这样当前端口就相当于创建了一个程序一样的。好，这个是随便指定，但是注意不要与一些常用的端口冲突啊！不要与常用的窗口冲突，不要与常用的窗口冲突。好，那么这是它的创建集群，对吧？那么接下来创建集群之后干嘛呀？是不是每个集群里面的每一台 PS 每一台 Worker 是不是各自干各自的事情嘛？那是不是要分，相当于是做任务了吧？那接下来我们任务是不是要分两种形式，一种是参数服务器，一种是 Worker。 那么参数我该干什么， Worker 该干什么，这里就有指定了。 tf.train.server 就是专门创建服务的，创建你的服务器的。那我们来看一下这里的 server or class define， 第一个参数传到这里，它就是集群描述，是我们刚才的这个集群描述这个东西传过来就行了吧？哎，我知道有哪些。好，第二个 job name， 任务类型的名称。那它创建服务的时候还得要指定什么？你是 PS 还是 Worker， 能理解吗？比如说我这台程序或者这台电脑创建这个服务的时候，它是 PS， 以 PS 开启的还是以 Worker 开启的吧？然后 task index 是你任务的这样的一个任务数，就是说你现在是第几台电脑在运行的，能理解吧？如果说你是 worker 里面的第零台，是不是直接 task index 就零就行了吧？然后你是启动的默认以第一台的，那是不是你就 task index 等一就行了吧？好，这里就是相当于这个地方，对吧？ task 零 task 一 task 二，你是不是在这里启动，在这也要启动程序，在这也要启动程序吧？对不对？哎，那你们启动的时候指定一下。第最后面 attribute 它有两个几个属性，一个是 target 的属性，就是连接此目标，这个我们不管，一般的用不到。还有一个方法叫 join， 参数服务器端是要使用这个方法的，它干嘛？等待参数接收参数任务关闭。什么意思啊？就是说我如果是参数服务器的时候，我只要一个 join 就解决了。也就是说，假如说我这一台电脑启动的时候，对吧？我启动的时候以参数服务器启开了，我是不是 join 一下就行了？
哎，我就在等着，等着其他的这些工作服务器呢去运行，然后传参数给我，因为这个协议是基于 TensorFlow 底层的 RPC 框架嘛。哎，这个传输不用你管，对吧？传输它有框架去做支持，什么 HTTP 协议去做，还是 TCP UDP UDP 对吧？好，那么接下来创建好服务之后，那意味着 PS 该干什么干什么 ，Work 该干什么干什么。那所以我们这里可以写一下，对吧？我们这样的一个过程呢是这样的：一，对你集群当中的一些 PS 和对吧？对集群当中的一些PS 服务器，还有 Worker 服务器进行指定，是不是要指定一下我集群里面有哪些吧？好，第二个，你指定好之后，我现在已经知道第二个就要分门别类去创建服务了，对吧？那我第二个就是什么呢？创建对应的服务，创建对应的服务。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如果你是 PS， 你只要创建创建 PS 服务就行了，创建 PS 服务。然后呢，如果你是 Worker， 就创建 Worker 服务就行了，服务你就可以了。那这个创建好服务之后， PS 干什么事情？我们说了 PS 干嘛，是不是只要一个 join 等待就行了吧？你什么都不用干，参数服务器非常闲，它什么不用干，它只要先等待就行，直到你其他的 worker 已经弄好了。好，那 worker 也干嘛了？是不是要去运行你的模型程序了吧？对吧？运行你的模型程序，什么还有其他的，比如说什么初始化、绘画呀，等等等等，是不是都要去做啊？当然，我们说这些初始化、绘画是要由一个什么，是一个 worker 里面有个老大去做吧？对吧？不然是不是容易造成冲突啊？你初始化一个绘画，你保存一个文件，我也保存文件，是不是不统一吧？所以这个地方初始化绘画呢，我们会指定一个默认的，指定一个默认的worker 去做。我们直接把写下面吧，指定一个默认的Worker 去做，我指定默认 Worker 去做，对吧？他就要去这个初始化等等这些操作了，相当于是一个老大。好，那么这是我们第二步，刚创建好了。那么现在你就是 PS 就去做，对吧？ Worker 要干嘛？是不是你 Worker 就要去做这些事情嘛？运行模型就分为这两个东西，是不是就够了？没了吧？你 PS 是不是该干自己事情？ Worker 该干自己事情，你是不是要去运行程序了吧？这就是你 Worker， 等一下你就可以运行程序。好，那么接下来我们要实现这样的一个东西，还缺一个东西，对吧？我 Worker 在指定的时候，或者说我 Worker 在工作的时候，是不是要指定我自己的设备去运行？那这个地方，如果你的 TensorFlow 安装的是 GPU 版本的，那你是不是就有设备可以使用了吧？那使用设备 worker 就是使用设备去做了，对吧？使用设备去，或者说如何吧， worker 如何使用设备， PS 还有没有使用设备啊？不用了吧，它作为参数服务器什么都不用做，对吧？它不用计算，给它设备也没有意义。好，那这个地方如何使用设备呢？一般是 worker 去使用，worker 去使用。那怎么使用呢？非常简单，只要一行代码就能搞定。那这个地方呢，就使用这个 tf 点 device， 能理解吗？就 tf 点 device， 它已经分装好了。然后 device 里面可以传两个东西，一种是直接名字，一种是函数。那我比如说在 worker 里面使用这个设备去运算的时候呢，一般我们也是使用上下文环境。那在 TensorFlow 当中，我们使用上下文环境是最多的，是我可以指定 tf 点 device device。我当前在这个设备上下文环境里面去运行，那这个运行在哪个设备运行呢？就是在你指定的这个设备里运行的，能理解吧？好，这个设备运行又分为两种，第一种是什么呢？如果我传个名字，那这个名字怎么传呢？就是这个名字，能理解什么意思吧？是我传这个名字就行了吧？我把这个名字就传进去就行了，把这个一个字符串形式传进去，然后呢，我在这个上下文环境下面去做，比如说什么计算，对吧？你计算，
计算等等等等，是不是在这里面计算就行了？就说明你当前这个 worker 或者说你当前本地的服务器，是不是你指定了某个 CPU， 那你一样是不是可以指定某个 GPU 就行了？只要你这个 GPU 版本的 TensorFlow 安装好之后，你就可以直接使用 GPU， 不用你管那么多了。你把环境还有你的这个库安装好，你就可以通过 GPU 0 GPU 冒号1使用两台三台 GPU， 能理解吧？那此时你在这个上下文，注意一定要注意是在这个上下文环境之下进行的运算，它默认会被这个绘画分配到这个 GPU 上运行，能理解吧？哎，你只要在这做运算，它都是在 GPU 上面的，不会在你的本地 CPU 了。那我们这里没有指定的时候，这些程序是不是都在 CPU 运行的？是不是都在 CPU 啊？那我只需要在干嘛？我在这里计算，对吧？我只要在这里我加一条 with tf 点 vs， 然后使用 GPU， 这里面所有运算在哪运行啊？都是在 GPU 里面运行的，能理解吧？啊，非常简单。所以呢，我们说这个其实使用 GPU 并没有那么难，对吧？环境一般这个公司已经安装好了，对吧？它的设备等等等，那你只要用的就是你在代码中指定哪一些设备去计算就行了，哎，它的计算速度比较快。那么还有一种是什么呢？如果你不是这个字符串，对吧？你还可以传一个 function， 当然你传 function 作用一样，你下面还是要计算，你会传一个 function。 这个 function 作用是什么呢？哎，这个 function 是作用是说我要通过这个东西指定 tf 点 tree 点 republic device set， 也就是说你这个 function 啊是这样去做的，在这里面传的 function 是这个东西，哎，这个东西。好，我们再把它往下。好，也就是说你在这里面要指定 tf 点 train 点 the republic device setter 啊 setter， 然后呢，在这里面指定你 worker device， 就是你刚才在这里写的这一串东西，你就可以填过来。等一下我们再说这个作用啊。如果你是一个 function 的时候，好，这样东西。然后 cluster 是我们前面指定的集群啊，这个东西干嘛呢？就是为了让你这个 work 里面，因为有一个老大了，对不对？所以你要让其他人知道你老大是谁，或者说让其他的东西呢去协调的知道，哎，我在运行的时候、运算的时候，哎，我其他的这个东西是谁？其他的这些，比如说你的 work 是不是有很多个 work， 很多服务器？那也要让你这个服务器在运行的时候要知道。注意啦，如果说你是不使用这个东西去进行计算的，你每台计算自己计算的，它不会进行同步的，能理解吧？数据啊等等东西它不会去传到什么参数服务器或者去这个同步，你必须得通过这个东西去指定。所以这个呢也是我们分布式才会使用的，分布式使用的使用方法。好，这个目的就是为了同步与这个 worker 之间的一个同步数据的过程。好，那么这里就是我们第二个，对吧？指定设备。那么我是不是在这个上下文环境计算也可以的吧？是不是？哎，在这个上下文环境。好，那么我们现在都进行完成了，你 ps join 就行了。 worker 干嘛？是不是指定设备去运算？你可以指定这个设备运算那个，指定这个设备运算了，最终还是要运算嘛，对吧？只要按顺序运算就行了，你可以分配。比如说你这个运行某某，对吧？你去运行这个计算的时候，或者运行这个读取数据的时候，我让读取数据在 CPU 里面做，然后呢我让这个运算在 GPU 里面，可以吧？那么接下来我们还缺一个东西，非常重要的一个东西，这是第二步，对吧？第二步就是你该干什么就干什么。第三步是什么呢？绘画是不是还没有初始化呢？你有去在整个程序当中初始化绘画吗？还没有吧？这里就不能用我们的 tf 点 session 这个东西了，这个东西是不支持绘画的啊，不支持分布式的，因为它什么都没有，对吧？我怎么知道是这个 worker 去初始绘画？哎，那么接下来我们要用一个这样的一个分布式绘画，叫什么呢？我们要用一个分布式绘画啊类别吧，或者会把它当成一个函数也可以啊。分布式绘画函数，那么这个呢我们来看一下，就是我们这里要讲的这个 tf 点 train 点一个叫 monitor training session 啊，就是这个东西啊。我们来指定一下，这个绘画函数叫分布式绘画函数。那其中啊有一些啊我们不重要的这些呢，我们先
都把它删了，我先都把它删了。好，先就指定这么多，看一下它的参数，什么 master is chief checkpoint dir hook，还有个 config。 哎，好，也说我们参数常用的是这些。那我们来看一下，解释一下每个参数什么意思。 master 指定运行绘画协议的 IP 和端口。那我们刚才说了 work 里面需要一个老大，是不是你就要指定这个运行绘画的端口的这个老大是谁吧，对不对？哎，你这个地方要解释一下 master 是指定绘画运行的老大，指定运行绘画的老大是谁，对吧？老大是谁？那是不是你指定某一台 worker 服务器吧，对吧？好， is chief 呢还是一样，这两个参数的作用是一样的啊，只不过填的格式不一样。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运行绘画的协议的 IP 和端口，是不是你要把刚才你 task 为，或者说你指定 task 为零或者为一或者为二里面的某台 IP 端口写到这里吧。然后 is chief 就是你设置是否是主 worker， 就是说你这一个地方开启的时候我是否是主 worker， 那我就默认啊，我们默认呢都以 worker 零了， worker 里面的 task 零吧， task 冒号零， task 是不是指定你这里面是不是有 task 一 task 二个电脑吧。哎，这是第一 worker 里面第一台电脑，第一台电脑 task 一就是第二台电脑，第二台服务器，第一台服务器你有这么多设备。好，那我们来看一下 task 零，那也说 is chief 也是需要指定你是否是一个主 worker， 对吧？一般你默认是 true 就是主 worker， 那或者说你 false 就不是主 worker， 你开启的时候不是主 worker。 那每个 worker 是不是都要去运行程序？那每个 worker 是不是都要运行这个绘画？哎，但是你一旦指定了这个 is chief 等于 false， 那这一台 worker 这里面的 task 零，对吧？这个 task 一是不是 task 零就去运行绘画 ，task 一就不运行了吗？是不是给它规定是吧？那这样的话，对吧？我就 task 零，哎，我让 task 零去运行，我让 task 零运行，然后呢 ，task 一，哎，如果说你是第二台 worker，task 一就不去初始化绘画了，等等操作。哎，这就是第一台 worker 和第二台 worker 不一样，对吧？两台服务器。好，我们继续往后看，这里面有 checkpoint dir， 哎，检查点文件目录，同时也是 events 目录，是不是你可以同时指定这两个目录在哪里，然后放到这个目录下保存吗？还有 config， 这个等一下我们是要打印的，它能够看到什么？前面我试过，它能看到你这个程序某个地方运算是在哪一个设备上运算的吧？是吧？在哪一个设备上运算，你可以去打印。好，第三个，这里这个红色的这个东西特别重要。这个 hooks 呢，它是一个相当于是一个钩子函数。这个钩子拿来干嘛的呢？我们等一下再说。然后我们返回了这个 money trading session 呢，它也是一个实例，它也是一个类似这个 session 的这个东西，能理解吧？它也是类似 session。那它这里面有什么呢？有两个东西，一个是 should stop， 还有一个叫 run， 是不是跟我们 session run 一样？哎，说明这个 monitoring session 也有 run 函数，也可以去运行嘛。好，还有一个 should stop， 也就是说我在这个分布式绘画当中啊，会有些异常抛出来。那这个异常呢，就有可能是你的钩子函数里面抛的。等下我们会解释。哎，那我就要判定，如果有异常，我是不是就要停止了？如果没有异常，我就继续去运行嘛。好，那么具体我们接下来就要讲这个钩子函数或者这个钩子的这个类对象是什么东西呢？我们来看一下，在这里我们之前在训练的时候怎么训练呢？是不是好，我在这里开启了绘画，对吧？ run 初始化变量，然后呢，哎，去 for 循环一步两步一直到2000步去循环，那这个钩子函数就可以做这样的事情，你不用自己手动指定 for i in range 2000了，你只要传一个钩子类进去，指定我最大的循环步数是2000，你只要就去 run 这个 train op， 只要一步 run train op 就可以了，相当于是他把你这个活给干了吧，是把这个活给干了，你只要去运行 train op， 然后你指定一个钩子就行了。那这个钩子怎么传呢？哎，是有固定的一个写法的，它是这样去传的。看到这个 hooks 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方的 hooks 怎么去传的。
它是一个列表，注意了，它是一个列表，这里面可以装很多东西。一个是，哎，你可以装这个类，你可以装这个类，哎，这个列表你可以装这么多。那比方说，我现在要运行某个模型，要运行2000步，你要怎么做？你可以传一个这个 tf 点 tree 点 stop at step hook， 这个 hook 呢就继承了这样一个 session run hook， 就是专门用于管理绘画里面运行的东西的。我看一下 last step 等于5000，那也意味着你单全去运行这个 train op 的时候，它运行多少遍？5000遍。要不要你自己 for 循环去运行？不用。哎，注意了，不用。那还有其他的一些常用的钩子，你可以去使用。这里说是不是可以指定你迭代的步数吧？哎，它可以指定比循环或者训练的步数。然后这里可以指定你的 tensor 是否为 none， 如果 none， 它也抛出异常，那我这个地方是不是有一个判断异常吧？然后如果说它运行了超过5000步，也会抛出异常。所以我们这个地方是不是也需要一个？哎，如果没有抛出异常，我就运行嘛，抛出异常我就停止了，对，抛出异常我就停止了。好，那么这个它把它当做一个异常去处理啊。那么在你使用这个这样的一个训练步数的时候，它怎么知道一步一步去运行的呢？它会有一个默认有一个记录的全局步数的有个东西，也就是说你在使用这个钩子的时候，使用这个钩子的时候怎么办？你必须得使用一个 globe step， 必须用这个东西定，也就是说这个 globe step 就是默认定一个全局的步数，当每次循环运行一个 train op 的时候，它就加一，再运行加一，最后判断你这个 globe step 是不是大于5000，大于5000我就停止了吧。这就是分布式绘画术，能理解吧？这也非常简单，你把该指定的参数指定好就行了，然后呢去运行，指定一下步数，是不是运行好了？哎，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就要去通过代码实现一下这样的一个分布式案例，对吧？那我们的这个过程是不是差不多？跟我们刚才分析的过程是不是？首先你对你集群进行指定嘛？第二步是不是要你创建，或者说在我这个 PS 运行的时候以什么运行的嘛？在你这台服务器上面运行是以 Worker 还是 PS 吧？对吧？你要指定一下，创建相应的服务。PS 干嘛？是不是就去救完就行了嘛 ？Worker 干嘛？是不是指定设备去运算嘛？你当然你不可以，你可以不指定，不指定是不是默认都是 CPU 零去进行运算嘛？哎，是一样的。好，那么接下来是不是你有，如果是 worker 的话，是不是还要多一项功能，是不是要初始化绘画等等去做？这个初始化绘画我们是不是交给了一个老大去做的？哎，那我就可以指定 task 为零的这个为老大， task 为一的，为二的，为三的，其他的是不是不是老大，他就不用做这件事情。好，那么接下来那我们去实现一下这样的一个分布式的这样的一个程序。好，那么首先我们简单的导入我们的这个 TensorFlow STF 啊，我们放大一点。那接着啊，假如说我现在呢定一个函数 if 杠杠 name 啊等等于，那么之前讲的这个TF 点 APP 里面它有一个run， 有 run 这样的函数，这个 run 呢它默认会调用一个 main 函数，调一个 main， 假如说你这样去做，当然你可以自己自定一个函数，然后在这实现一下 argv。 好，那我接着呢就在这个里面呢去进行使用这个 argv 啊，是这个 run 函数它要求必须有这样的一个参数，对吧？好，那我们首先来第一步该怎么去做，是不是要指定你的集群描述对象？哎，指定集群描述对象，有指定哪些是 PS， 哪些是 Worker， 先指定一下集群描述啊，这只是一个描述，那我们可以通过啊这样的一个代码去描述了，在我们的这个地方，是不是 train 点 class spec， 然后里面穿一个字典 PS 是什么 ，Worker 是什么，然后指定什么 PS 里面有一个列表装了你多少台服务器吧 ，Worker 里面有个列表装多少台服务器吧，默认命名是不是 task 零 ，task 一 ，task 二 ，task 零 ，task 一 ，task 二吧。好，那么这里所以 tf 点 train 点 class spec， class 的 spec 这里面传是一个字典进去，那么你指定 ps 是哪一台设备啊？注意了，它是一个列表，然后你的这个 worker 是什么？也是一个列表。那现在我们先呢，假如说我把本机我这台电脑这个 mac 呢当做是 worker， 我把它当成 worker 也可以啊。config， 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址是什么。是不是在这里，对吧？
192.168.65.64，对吧？这就是我们本机的这个电脑。注意了，是一个双引号。好，我指定 IP 是不是指定端口啊？这个端口是随机指定的，对吧？你就指定没有用过的，就你本机电脑不会常用的一些，对吧？那这个哦，肯定没有人用，对吧？好，指定了这个端口，对吧？好，那我接着是不是要指定 PS 吧？那 PS 呢，我只能拿另外一个虚拟化的这样的一个服务器了，对吧？到时候我们只要看设备到底是在我这个乌班图里面，还是在我这个 Mac 上面就行了吧？参数到底存在哪了吧？好，那我们就通过开启这个呢，指定一下我们的乌班图。那么如果说你在乌班图也要用，对吧？因为你在这个乌班图是不是也要去开启程序啊，或者说怎样，对吧？你要运行，如果你是 PS， 你就不用去这个计算了，你只要去接收参数就行了。那我们这里面你也得安装 TensorFlow 环境，理解吧？好，那我们这个地方呢，我先进一下我们这个 TensorFlow 环境。那在这里呢，我先看一下 IP 吧，先看一下 IP， 对吧？这个是 10.211.55.3， 那我们看一下这两台呢，这个地址能不能进行相互通信？65.44啊，我来拼一下192.168.65.44，可以通信对吧？哎，可以。那么可以的话，那意味着我这个能通信，前提是能通信啊，不能通信你这些程序肯定没办法写。那接着我们要指定 PS 是什么？是不是10.211.55.3啊？10.211.55.3是吧？10.211.55.3啊，端口我是不是给一个223？这样的话，是不是指定了我是不是有一台 worker Mac 在运行计算吧？然后有一台服务器仓储服务器，是不是它在去保存参数啊？对吧？那接下来，我们返回这样的一个 cluster， 好，集群准备好了，那是不是创建服务了吧？你创建服务干嘛？是Worker 该干什么干什么 ，PS 该干什么干什么，是要分开啊，对吧？在这里我们就把它分开，对吧？好，比方说我这个启动的时候是以 PS 启动的，对吧？我要指定创建服务啊，创建不同的服务，那这里包括你 PS 还是 Worker。好，那我去创建服务，通过我们的这个 Server 去创建，这个 Server 啊 ，Server 去创建，在这个地方。tf.train.server 第一个参数指定你的集群描述，非常简单，就是我们刚才创建的这个集群描述 tf.train.server。 好，我把集群描述传过来，好，我描述它这里面有哪些，对吧？然后我启动这个服务的时候，我是以 PS 还是以 work 启动的，能理解吧？好，那我这个第一个参数是什么呢？ job name， 就是你的任务是以 PS 还是 worker。有个 job name， 那也就是说判断你是启动以 PS worker， 那我在这里定一个命令行参数可以吧？我在启动的时候指定一下命令行，做我启动是以这个 job 以 PS， 你启动以 worker 可以吧？好，点 flex 点 dash 的 flex， 好，那我在这里呢 flex 等于这个，然后呢我们指定一个命令行参数 app 点 flex 点define， 那么这里我们 PS worker 都是这那个字符串，对吧？ string， 好，我就是比如说这个，这就是你的 job name。 好，默认呢我就为空啊，你不指定不行，对吧？不指定不行。好，然后呢我说明一下，这也就是启动服务
的类型，你是 PS 还是 Work？好，那我假如说这样的获取的话，我就可以通过 flex 获取我们flex 点 job name。好，接着来看第三个参数 task index，task index 就是说你这里面是不是有可能说有多少个 worker，有多少个 PS 吧？那说你自己启动的时候，你是 task 零个 PS，还是 task 一个 PS，还是 worker 零task 零个 worker，还是 task 一个 worker？是通过这些东西去命标识的吧，所以你这个 worker 里面可以有很多台，但我们这里只有一台，对吧？我们还要指定启动 task index，我在这里也来一下。这里呢，我就直接说 task index，也就是说，我这里呢，默认就是零。这句话什么意思呢？task 内啊，task index 吧，task index 就是说我指定你是哪一个服务器吧，指定 PS 或者 worker 当中的哪一台服务器吧，哪一台服务器以什么标记的？是不是以 task index 标记的吧？task 冒号零，或者说。task 冒号一标记的吧，那也就是说你 PS 里面是不是也有可能有两台服务器，Work 里面有10台服务器，是不是有 task 零到 task 十、task 九吧？这样去标记的。好，那我假设说你启动的时候呢，默认都是 index 对吧？index，你启动的时候呢，我们先呢 flex 点 index，task index，你是不是默认都是零吧？如果说你是第二台 Work 识别，是不是指定第二一就行了吧？那么创建服务，好，我们返回我们的服务，这个服务啊，其他参数我们不用看了啊，就我们只要用到这几个东西，server 它就是一个服务了。那么这个服务呢，你要根据服务的类型的不一样去做不同的事情了，是不是啊？好，那我们这里要干嘛呢？根据不同的服务做不同的事情。好，那我们想刚才说了。参数服务器做什么事情？是不是只要 join 就行了？然后你的这个 worker 服务器干嘛？要去进行计算吧，运算吧。好，所以我们这写一下 PS 去更新保存参数，我们的 worker 你可以指定设备去运行模型计算训练吧，去。运行模型计算等等等等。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怎么判定你创建的服务不一样。你也可以根据 server 里面有个 target，是不是？你可以根据你启动的时候 job name 是 PS 还是 worker 来判断，可不可以啊？这地方可以吧？我可以通过，如果你的里面如果说 flex 点 job name，你启动的时候是以 PS 启动的，等等于 PS，那我干嘛呀？我们说了，参数服务器它只要 join 一下就行了，只要 join 它等待，什么东西都不用干，它不用干活，对吧？join 一下就行了。所以呢，这个 join 是 server 啊这个属性里面的，就 server 点 join 就行了，join。好，也就是说参数服务器呢等待就行了，参数服务器什么都不用干啊，只需要等待。这个 worker 传递参数，好，那如果不是，不是这个 else，不是这个参数服务器，是不是 work 了？那 work 要干嘛？要干的事情很多吧？是不是要初始化绘画？是吧？要去运行模型？是不是你就可以在这里面把什么？我可以把，如果我要把这个程序拿来，是不是我把这一部分程序都拿过来就行了吧？比如说这里，从这个地方吧。我把这个逻辑，全都拿来放到我们的这个地方，是不是就可以了？是不是就 worker 在这里去工作就行了吧？对不对？好，那我工作，假如说我们模拟一下，我们就有 GPU 或者 CPU，我们就指定设备去工作，对吧？你可以指定设备了，你可以不指定，对吧？不指定你就默认使用 CPU，对吧？你可以指定设备去运行。
好，那么这个设备去运行呢，你可以有很多。好，那我们比如来看一下，在这里我们说了使用设备，是不是你必须得是用一个 device 吧？device，然后你传是传什么？是传 name 呢，还是传这个 replicable device set？必须传这个吧？哎，我们在分布式的时候是必须得使用这种传一个函数的进去啊，传一个这样的东西。好，那我们就比如说这样去复制过去。好，那在这里面呢，我们把这些呢，这个参数有一些参数啊，直接删除了。自己写吧，这估计有中文啊。with tf 点 device 是不是使用设备啊？好，我这个 work 每个 work 都可以使用设备，那你可以根据 work 不同，怎么根据 work 呢？如果你 task 等于一，我是不是使用服务器一里面的 GPU 一 GPU 零啊？如果我 task 是等于这个，就判断一下嘛，对吧？判断你是第几台 work 就行了嘛，第几台服务器 work。好，那这里面要用一个 republic 对吧？Replica device set，这里面有两个参数，一个是 work device，那是不是你运行的时候使用哪个设备运行吧？你可以构造一个设备，比如说我们构造一个 work 杠 device 等于好。假如说我现在的这个 work 是我本地的这个电脑啊，我本地的这个电脑如果有 GPU，你是不是可以指定 GPU 去计算了吧？啊，如果没有，那你只能用 CPU 对吧？杠 job。来，这里呢要注意命名呢，要跟我们刚才总结的这个命名一样的，Job work task 什么 CPU 零嘛，对不对？好，这个地方就 Job worker，然后呢 task，我们现在是 task，默认是都是只有一个台吧？你如果是别的啊，你如果你是别的，你不能使用别的设备，你本地电脑、别的程序，你只能使你本地的设备，能理解吧？Task 零，你只能使用 Task 零下面的这些 GPU 吧，你不能使用 Task 一下面的吧？Task 零、Task 一表示什么？是不是第几台服务器吧？几台 Work 服务器吧，对吧？好，这里我们就 Work 零，对吧？现在我们只有 CPU，那没办法，我们就只能使用 CPU 零。好，这样就行了。是不是你构造这个设备构造好了吧？我使用这台设备就干嘛？哎，进行计算了，Work device 传进来。接着第二个参数，它还要把你的 Cluster 指定一下其他的这个集群是在哪里吧？对不对？指定一下，那接着我是不是在这个指定设备下面的上下文环境里面去进行运算了？好，那假设说我们现在呢不去使用其他的一些运算，我们现在就简单的啊，简单的做一个 Java 运算，做一个 Java 运算，可以吧？好，乘法吧，或者矩阵乘法吧，一个矩阵乘法运算，好。比方说，我们定义两个矩阵，对吧？a 等于，或者说直接定 a 也可以吧，等于 tf 点，我用 variable 去初始化。那这里面我要提取的是不是它的值吧？好，我提取值呢，比如说是一行四列，一行四列乘以四行一列，是不是等于一行一列吧？是不是就一个值吧？好，一行四列的话，我就一二三四，可以吧？是不是这是不是一行四列啊？对吧？好，然后呢，你可以给它举个名字，然后我们再来一个 b 等于 tf 点 variable，然后我指定一个四行一列，是不是可以啊？四行，这第一行，第二行，第三行，是不是这只有一个特征嘛？相当于是一个列。那我们就把这里呢当成你的 x， 这里把它当成权重，多给啊，可以吧？把它当成权重，是不是 x 乘以这个权重就得出一个结果吧？那我们要得出这个 mat 的结果 ，tf 点 mat more 对吧？啊 ，x 乘以 w， 哎，这个我们就不加了，对吧？直接得出 mat， mat 应该就是一个值吧？是什么值啊？二乘一加二乘二加二乘三啊，三乘三加二乘啊，这个地方也写二吧？加二乘三加四乘二，是不是相加得出一个结果？这是不是就是线性回归吧？是不是线性回归啊？对吧？好，计算对吧？我这个程序就在这个设备里面去运行了。然后在这个设备里面去用，我要干嘛？哎，我要去开启绘画，去干嘛？去进行初始化绘画呀，初始这个。那初始化绘画，我们说了，这里如果说你有十台 worker， 是不是要统一一下 worker 哪个 worker 去初始化绘画，哪个 worker 去生成文件？好，那我们在这里初始化，注意了，你这个地方呢，你就不要在这里面写了，
能理解吧？哎，你这抽纸画绘画是不是跟这个独立开了吧？对吧？好，这个地方我们就直接创建分布式绘画啊。绘画呢，我们看一下具体的每一个参数 ，tf 点 with 吧 ，with tf 点 train 点 monitor training session， 是不是这个分布式绘画是吧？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里面的参数，先来个冒号。好，第一个参数 master 指定什么？刚才我们说了，是否哪一个是主？好吧，根据什么来？哎，你可以传 IP 加端口就行了。那所以我们这里只有一台这样的一个 worker 吧。如果说你再来别的 worker 对吧，你把你的机子当成一个 worker， 是不是你也去预算？但现在你的应该是 task 一，我应该是什么 task 零嘛。那所以我就指定什么呢，就指定你是 task 几就行了。那这里面注意了，格式必须一模一样， grpc 冒号双斜杠，比如说它是通过 grpc 冒号双斜杠，然后呢指定我这个 IP， 是不是指定这个 worker 吧，哎 worker。接着还有一个叫什么 is chief， 同样还是指定主 worker 的，那这个主 worker 就传，如果是 task 0传 true 就行了吧， task 等于0是不是传 true， task 等于1我就不打当成主 worker 了，那我这也可以判断一下对吧， is chief 我就可以判断一下什么呢，你启动的时候你的这个你可以自己写啊，可以自己写 task index， task index 是否是0，如果是0的话是不是就是主 worker， 如果它是一你就指定是这个其他的 worker 对吧，其他的一些这个 worker， 那现在我们这一台电脑就是主 worker 了，它要干嘛，初始化绘画，初始化绘画函数，文件等等嘛，资源都是它整个的，那如果还加一台，那一台就不干这些事情，它的 task 是一吧对吧。好，那 task 为零，它就去指定就是这样去初始化绘画，那么这里面还有其他的这个参数呢，我们先不就不用管了。那我们是要指定一下设备吧，打印一下它运算的时候在哪个设备运算，在哪个设备上保存的吧，对吧？好，我们要来一下这个 config 呢，是指定你的设备，那我们把这个呢直接拿过来了。好 config， 注意了，我在这里写一下解释，这里是指定主 worker， 主 worker， 然后呢这里也是一样判断是否是主 worker， 这有点重复它必须得让你先去做，指定是否主 worker， 指定这个主 worker 的 IP 和端口，然后呢判断是不是以主 worker 启动的好在这里呢这个就是打印设备，打印设备信息。好，那接下来我们是不是要指定 hooks 了吧，最后一个参数叫 hooks， 它传进去是一个列表，那就说传一个列表进去，那我们这里是不是运行这个乘法，我运行多少次是不是可以指定一下，能可以指定吧，我 for 循环去训练这个 mat 是不是我可以训练很多次，所以我在这里我就可以去加一个全局的这样的一个指定，你训练多少次对吧，或者你打印多少次。好，我们现在呢在这把这个东西复制过来就行了，这是常用的钩子一般你就用这些就行了。好， tf 点 train stop at step hook 就指定我运行多少次是不是要运行它运行5000次，那我们可以少一点对吧，比如说我们给它200次，那自动到了200次是不是就自动结束，是不是自动结束对吧，这就是 hooks。 那我们接着就可以继续写了，你的绘画已经初始化完毕了，你就可以去should stop run 一下了，你是不是要 run 哪个东西，是不是要计算哪个东西吧。好，我要判断一下这里这里 as 比如说我们叫 mon-sess， 好，只要我这个程序 mon 里面的 sess 点没有报异常，没有报异常，点 should 干 stop 函数。那么如果没有报异常，我干嘛？是不是运行某个东西吧？好，我在这里运行什么？什么 mon sess 点 run 我们的 mat 是不是就可以了？这样是不是我就可以去运行我的 mat， 然后运行多少次？是不是200次？
你已经指定的循环测试。注意了，一旦你使用这个全局部署这样的一个钩子函数的时候，你必须得在这里在全局指定一个 global step。 咱说了吧，它要默认使用这个 global step 干嘛，是一个一个计数吧，不然它怎么知道运行的第几步，哎，所以它这里要有一个全局的计数的东西啊。我们只要把它拿来一个啊，定义全局计数的这样一个计数的 OP， 那么这里是给什么用啊？给钩子的，给钩子列表当中的训练步数吧，训练步数使用。这都是固定写法啊，你必须得写啊，不然不按它这样写呢会报错的。好， global step 等于这样一个东西，它在这里你不用传参数，它这个默认就获取这样一个全局的这样一个 global step， 就可以去自己去做。当然你是不是可以把钩子函数去掉，我把它删掉，我在这里 for 循环运行200次，可不可以？可以啊，可以的，只不过它提供了方便的，我们就使用就行了。好，那么在这里对吧，我们就建立好这样的程序，是不是就看一下我们的 PS 干什么， work 干什么就行了吧，对吧？好，我们接下来呢，我们要在本地启动呢是指定 worker 启动，在Ubuntu里面启动是以 PS 启动吧。好，哪一个地方？好，少了一个 O 啊， stop。 好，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找到这样的一个程序，我们传到这个 Ubuntu 里面。程序在我们的这个对吧，在这里，然后呢 day07 直接覆盖就行了，把原来的覆盖直接替换。好，那在这个地方你应该也要装好 TensorFlow 的一个环境了啊，你要装好这个 TensorFlow 环境，否则你启动不了。那我就进入我们的桌面。好，桌面里面有个这个 day07 Python day07.干干，我是不是指定我 Ubuntu 启动是以 PSI work 启动吧。好，我这里就指定一下杠杠 job name 等于 ps 就行了吧。 del job name 等于我们的 ps 小写的 ps 啊，然后杠杠 task 杠 index 杠 task index 这是什么， ps 里面有几台服务器吧，对吧？那我启动的时候是第0台或者你是第1台启动的吧，哎，不一样对吧。好，启动一下。这个应该是没有打印内容的啊，我看一下有错误。哦，我们这个地方是定义的 string 是吧，这个地方应该是 integer 啊， integer， 然后 task index 0对吧。那所以我们这个程序呢再次传到这里面来，你可以在本地先运行一下看有没有错误的，有错误你等一下改好再上传。好，然后呢再去运行一下。好，这样就启动成功了。你看一下它打印了什么信息，来看一下它 start server， 注意了 start server at 啊，这样的一个 with target 是 gRPC local host， 是我本台乌班图里面去启动的这样的一个 PS 的。然后看一下 job 是不是 PS 啊，对吧？哎 ，PS 知道了是本地的223，然后它也知道 worker 在哪里吧 ？worker 是不是在？这个 mark 下面的这个地址和端口，如果说你有多台 work， 是不是它得多台知道也知道吧？是不是零指代这个吧？零指代这个。如果说你还有其他 work， 比如说你在你启动的一个，是不是你那个地方我加进来，是不是就一你那个地方的 IP 这样端口了吧？对不对？二 IP 这样端口，是不是就012默认标记吧？好，这就是我们 PS 程序运行完了，它就是等待吧 ，join 嘛，一直在等待。接着我是不是在本地要启动这个程序的时候，是不是以 worker 去启动啊？我要去运行程序了吧？好，在这里我们就 Python day 07啊，然后呢启动点 py 杠杠 job 杠 name， 我应该启动以什么？是不是以 worker 启动了吧？对吧 ？worker， 然后我是第几个 worker？ 默认只有一台对吧 ？task 杠 index。下次可以多加几台，可以我们可以直接试一下，对吧？
好 task index 的这个整数，对吧？整数，我们呢也是零。那如果说你启动一，你就是第一台，对吧？当然我们这里面初始化绘画是用什么？这默认零台是初始化的。好 task index 的零。 是不是我们没有把东西打印出来？啊，没有打印值啊 ，print， 所以它应该在一直在等着了，应该没有错啊。这个你们要看一下，有些卡啊，等一下，这个也没有反应对吧？我们这个地方呢，打印一下啊，这个应该那边应该是没有反应的，看一下这边，我们再运行一下。 是不是打印了吧？我把它暂停了，我 Ctrl C 了，因为它打印太快了，我们只要看上面东西，是不是运行了一次、两次？是不是一共多少次啊？我们限定了200次，是不是它自己就运行了？对吧？哎，非常方便。那么我们重点不是关注这个，我们要关注什么？我们有两个变量吧 ，X、W 这两个变量到底保存在哪里吧？它应该是保存在 PS 这个物搬图里面的吧？对吧？只是说在这里就是保存在当前这个程序当中，对吧？那我们来看一下。 这个 PS work 怎么去看呢？我们可以从上面往下看啊。我们为什么会得出这么多信息啊？是不是打印了设备了吧？是不是有这样的一个函数，打印设备信息吧？哎，它才会打印啊，不然你看不到这个它运行在哪个地方运行。好，我们从这里去看啊。前面不用管，前面还是那个什么 library， 那如果没有源码编译对吧？不用管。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地方。 首先看到这一行对吧 ？Initial 哎什么什么 Job Worker 是不是本机的 R2 了吧？对，是吧？这个 Worker 来说 ，Mark 它运行的是不是 Worker 就是本机吧？对吧？那个地方的 Worker 是不是有一个 IP 加端口啊？它那个不是本机对吧？它对于它来讲不是本机。好，这个地方我们来看一下 Start Server at 哎这个地方就是说你启动这个东西是不是以本机的这样的一个东西启动的？哎。 哎 ，start master session 是不是你启动某个绘画？是不是以在这个地方启动的吧？以我们这个地方启动。如果你是另外一台设备，它有没有去启动这个？它不会启动的，因为我们指定了 task 等于0的这一台worker 是不是启动啊 ？task 等于1的这个服务器启不启动？不启动啊。好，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地方 save restore 什么意思啊？保存和加载吧，是不是加载？我们看一下。 这里面哪一个地方？哎，都是在 PS 里面去进行的，是 PS 啊。虽然啊，我们这个是虚拟机，虚拟机使用的 CPU 跟我们 CPU 是一个，对吧？但是我们可以把它通过这里去看出来吧？是不是有个 PS？ 我们还可以继续往后看啊，往后看，我们先把这个删掉啊。找一下，哎，我们找一下它这个参数的一些什么运算啊，等等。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步骤 ，init or tables 或者说 init 这些变量的时候初始化，我们在哪初始化？是不是都在这个 job ps 里面去初始化了？是不是都在 ps 里面啊？是不是在这一台？在这一台吧，不是在我本机的 mark。 但是虽然说我本机 mark 去运行了这个程序吧，是不是运行了这个程序？但是，哎，我的保存或者加载或者是初始化是由 ps 去干。好，那么接着往后看，它还有一些别的操作。 啊，别的操作，我们重新运行吧。运行我就立马暂停。啊，暂停太快了。这个打印的输出信息啊，这个有点难看。看这里吧。这个地方 concat 包括这些操作啊，还有你的 read assign 是不是都在 PS 啊？对吧？都在 PS。 当然还有一些计算的，这个 mad more 啊，没有找到这个 mad more。看一下 save restore 这些值是不是都是在 PS 啊去更新的吧？哎，然后看一下我们的这个操作，看有没有一个操作能看到，乘法操作等等 worker。
这个地方在 Sale，哎，Metamore 看一下，Metamore 看到了，在这里。Metamore 在哪去做？是不是在这个地方 Job Worker 里面去？哎，在这个 Worker 里面去进行乘法运算吗？对吧？这个操作不是在这里面。然后 Read 是从 PS 里面读出来，读出来的值是不是在这里去做乘法？然后乘法这个值，哎，要干嘛？是不是要返回到这个 PS？哎，这一步是不是就看完整了吧？哎，这一步，你从 PS 里拿来这个值，work 里面去计算，返回到 PS 吧，是这样一个过程。好，那么这个就是我们做这样的一个分布式绘画，对吧？分布式这样的一个程序，那么你是不是就可以把这一部分改成其他的这些模型去运行了吧？你指定某台设备，当然你如果说有 GPU，你可以用啊；没有 GPU，你还是用 CPU 就行了，对吧？你只要在这个地方把我们的什么运行的设备，那个什么函数啊，放到这里来，是不是让它在这里去运行就行了嘛？哎，这样就是可以了。那么这个地方呢，我们留了一个作业，对吧？留个作业就是说，你可以自己将验证码图片识别的改成一个程序，分布式的程序。虽然啊，这个设备其实你不用去使用，对吧？它也能够。这个十几分钟的你运行完，那你可以把它改成一个分布式的这样的一个程序，对吧？你可以去使用这个你这个其他同学的这个电脑，对吧？哎，可以去指令你的自己的设备，它在干嘛，你这边在干嘛，你可以多一台、3台、4台一起用。好，那么这就是分布式。